孝顺故事。庄城小路的坛子。中国古代有一个人名叫坛子，坛子家里虽然很贫穷，但是父母亲还是买最营养的食物给他吃，买最保暖的衣服给他穿，让他的童年过得无忧无虑。坛子渐渐长大，父母亲也渐渐地老了。有一天，母亲问坛子：坛子啊，怎么最近天色越来越暗，什么都看不清楚了呢？坛子这才发现父母亲的视力好像越来越糟了。明明天还很亮，妈妈却说天色暗了，看来妈妈的视力越来越糟了。坛子非常担心，到处去问原因。大概是营养不良吧。有一个人告诉坛子，听说鹿奶营养又温和，对老人家的身体很有帮助哦。可是家里那么穷，哪有钱买鹿奶呢？喝鹿奶对老人家的身体很好，但是我又没有钱可以买，该怎么办呢？这时他看到隔壁的邻居打猎回来。大叔，可以借我一张鹿皮吗？我用完就还你。孝顺的坛子在当地很出名，所以邻居也就放心地把鹿皮借给他。有一天，一群猎人到山上打猎，小鹿们吓得纷纷逃走，只剩下披着鹿皮的坛子。猎人看到坛子也吓了一大跳。那是个男孩子，不是鹿。你为什么要装扮成小鹿呢？差一点就被我们射死了。坛子就把父母亲生病、没有钱买鹿奶的事情告诉猎人。我父母亲生病需要鹿奶，我又没有钱买，只好这样做了。哈哈，我们合力捉到的这两只母鹿就送给坛子吧。猎人们听了很感动，于是合力捉了两只母鹿送给坛子。把母鹿养在家里，这样取鹿奶就方便多了。小朋友，随着你长大，爸爸妈妈会渐渐老去，要好好孝顺他们哦。